对一个决心戒烟的人来说，可能最绝望的一件事，就是你慢慢会发现，生活中几乎所有事都能成为你抽烟的触发点。早上醒来，一杯咖啡配上一根烟，似乎才能真正唤醒大脑。开车上路，在堵塞的车流中点燃一根烟，仿佛才能找到片刻的安宁。工作结束，那根烟是你从紧绷的战斗模式切换到放松状态的开关。压力大的时候，你需要它；心情好的时候，你觉得应该来一根庆祝一下；心情坏的时候，更需要它来慰藉。完成了一件小事，它是奖励；搞定了一个大案子，它是勋章。慢慢的，你会感觉好像不是你在抽烟，而是生活在逼着你抽烟。仿佛只要你还活着，一睁开眼，呼吸到空气，就足以触发你想抽烟的欲望。整个世界都变成了你戒烟之路上的敌人。我们所有人都被告知，要想成功，就必须识别并且避开这些触发点，换一条上班的路，避开那个常去的便利店。聚会时滴酒不沾，因为喝酒会让你想抽烟。甚至有些朋友也得渐渐疏远，因为他们就是你最大的烟友。听起来很有道理，对吗？这几乎是所有戒烟直男里的金科玉律。但如果我告诉你，我花了整整9年，用尽一切办法去躲避、去对抗这些所谓的触发点，而最终的结果是每一次都以惨败告终呢？如果我告诉你，这套我们深信不疑的躲避策略，从根本上就是一个巨大的致命的错误呢？大家好，我是文博，一位研究现代都市人压力、社交行为与消费主义的学者。在过去的15年里，我的团队和我只专注于一件事：解开像戒烟这样顽固行为背后的心理枷锁。而我们之所以能用一套科学方法帮助许多高成就、高压力的成熟男士在极短时间内彻底摆脱烟瘾，且复发率低于2%，正是因为我们一开始就抛弃了那个流传最广也最害人的概念——所谓的外部触发点。今天我要跟你分享一个可能会颠覆你过去所有认知的真相：这个世界上根本没有任何外部的人、事物能够真正触发你去抽烟。唯一的触发点只有一个，那就是你自己。更准确地说，是存在于你大脑深处的那一套关于抽烟的信念系统。这句话非常非常重要，请你一定要记下来。因为如果你不懂这个概念，那么你的戒烟之路将会是一场永无止境的战争。你会穷尽一生去躲避那些你认为会让你破功的人，你会回避那些你热爱的场景，比如钓鱼，比如和朋友喝茶。你会不断地从你的生活中删除、割舍、孤立你自己。那不叫戒烟，那叫自我监禁；那不叫重获自由，那叫给自己画地为牢。最终，你会活在一种永恒的恐惧之中，害怕某个不经意的瞬间，那个触发点就会像恶魔一样跳出来，摧毁你的一切努力。那么，为什么外部触发点这个理论会如此流行呢？从我们社会行为学的角度来看，这其实是一个非常典型的归因谬误。我们的大脑天生就有一种倾向，去为复杂的、难以解释的内心问题寻找一个简单的、具象的外部的敌人。为什么呢？因为这样做最舒服。把戒烟失败归咎于今天压力太大了，那个朋友递烟给我，我不好意思拒绝，看到了别人抽烟的场景，这远比承认我内心深处依然相信抽烟能帮我缓解压力，我渴望透过抽烟来获得社交认同，我还没有从根本上瓦解抽烟带给我的虚假快感，要容易得多。前者敌人是外部的，是具体的，感觉是可以透过躲避来战胜的；而后者敌人是内部的，是抽象的，需要我们鼓起巨大的勇气去进行深刻的自我剖析和认知重建。这是一项艰巨的，有时甚至是痛苦的工程。所以，外部触发点理论就成了一个广受欢迎的舒服的谎言。它被各种快餐式的文章、短视频不
断的复制传播，因为它提供了一个看似可行，实则无效的简易解决方案，完美的迎合了我们这个时代对速效药的迷恋。但这个谎言的代价是巨大的，它让你把所有的精力都用在了搭建一座脆弱的围墙上，却对城堡内部的叛徒，你的错误信念视而不见。最终，当压力足够大，当生活不可避免地出现裂缝时，那座围墙一推就倒。让我们来思考一个非常简单的逻辑：你下班后开车回家，感到疲惫，然后你点燃了一根烟。传统的说法是，开车和疲惫触发了你抽烟的行为，但真的是这样吗？那辆车那个方向盘，它有能力强迫你拿起打火机吗？疲惫这种感觉本身，它有能力命令你的手指去夹起一根烟吗？当然没有。从你感觉到疲惫到你最终吸入第一口烟，这中间发生了一系列复杂的、完全由你主导的行为。你需要在脑中先产生抽根烟会很舒服的念头，然后你的手要伸向烟盒，拿出烟放进嘴里，再拿出打火机点燃，然后吸气。这其中任何一个环节，主导权都在你手里。那辆车那份疲惫，从头到尾都只是静静地待在那里。他们是背景，不是导演。真正的导演是你内心的那个声音，那个在你感到疲惫时，在你耳边轻语的信念：来一根吧。只有这个能让你真正放松下来。这个信念才是真正的触发点。几年前，我们接触过一个案例。一位非常有才华的职业音乐家，他有着严重的成瘾问题。他花了一大笔钱去了一家非常昂贵的知名的戒瘾中心。几个月后，他出来了，但整个人变得非常沮丧。我们问他发生了什么事，他说，中心的治疗师告诉他，他之所以会复吸，其中一个最主要的触发点就是他弹吉他。因为他过去总是在吸食之后抱起吉他寻找灵感，所以治疗师给他的建议是，如果你想彻底戒掉，你必须放弃你的吉他，甚至可能要放弃你的音乐事业。你听到这是什么感觉？是不是觉得荒谬，甚至有点残酷？一把吉他、一堆木头和几根琴弦，它如何能成为一个触发点？它真的有那么大的魔力，能够命令一个人去开车、去联系药头、去完成一系列复杂的吸食行为吗？当然不可能。问题的根源从来就不是那把无辜的吉他，而是这位音乐家内心深处一个根深蒂固的信念。他相信，我需要借助那个东西，才能弹出最好的音乐，才能获得无与比伦的创造力。是这个抽烟或吸毒等于灵感的错误等式，才是真正囚禁他的牢笼。戒瘾中心非但没有帮助他打破这个错误的信念连结，反而让他把仇恨而恐惧转嫁到了他最热爱的吉他身上。他们让他相信，他的梦想就是他的心魔。这不是很可悲吗？所以你看哈，一旦你错误地定义了敌人，你就会用错误的方式去战斗，最终的结果就是伤害了你自己，保护了真正的敌人。接下来，我要跟你分享一个更极端也更具冲击力的故事。这个故事来自于我们的一位客户，一位非常成功的企业主。这个故事的教训，我认为价值远超6万美金。这位先生，我们称他为李总。李总在事业上非常成功，但在个人生活上，他长期被多种成瘾行为困扰，其中就包括烟瘾。为了摆脱这一切，他投入了巨大的资源，前后花费了超过6万美金，在各种高端的戒瘾机构和心理咨询上。6万美金，这对很多家庭来说，可能是一整年的收入，或者是一辆不错的车了。他用这笔巨款换来了什么呢？他被反复灌输了几个核心观念。第一，你之所以会这样，是因为你有成瘾型人格，这是一种人格缺陷，很难改变。第二，
像你这样的人，意志力是靠不住的，所以关键在于终生远离诱惑。第三，也是最致命的一条，你的几种成瘾行为是互相连结的。只要其中一个复吸了，哪怕只是一点点，你的防线就会全面崩溃，其他的也将会卷土重来。这叫交叉成瘾，是不可逆的。你听听这些话，听起来是不是特别专业、特别有道理？李总对此深信不疑，他像一个苦行僧一样，把自己隔绝起来，战战兢兢地生活着。然而有一次，在一个压力巨大的项目结束后，在一个漫长的深夜，他实在没有扛住，抽了一根烟。现在关键的时刻来了，请你跟着我走进李总当时的内心世界。当他吸下第一口烟的时候，一股熟悉的尼古丁冲击着他的大脑，带来了短暂的释放感。但紧接着，另一股更强大、更具毁灭性的力量在他的脑海中轰然引爆。那不是生理的戒断反应，而是他花了6万美金买回来的那套信念。一个声音在他脑中疯狂地呐喊：完了，你抽了，你终究还是失败了。另一个声音跟着响起：看吧，他们说的没错，你就是成瘾型人格，你天生就是个失败者，你根本不可能成功的。然后最致命的那个诅咒被起火了，你已经破戒了，防线已经崩溃了。记住他们说的吗？复吸乙种等于全部复吸。既然已经这样了，既然一切都回不去了，那还挣扎什么？不如就彻底放纵吧。在那一瞬间，他感觉自己所有的努力，所有的坚持都化为了泡影。不是因为那根烟有多大的魔力，而是因为那个一旦破戒，全盘皆输的信念，像一个自我实现的诅咒，彻底摧毁了他的心理防线。接下来发生的事，就像推倒了第一块多米诺骨牌。在这种破罐破摔的心态驱使下，他拿起了电话，拨通了那个他早已删除却又牢牢记在心底的号码。他发动汽车，在深夜的街道上飞驰，他的大脑一片空白，感觉自己像一个提线木偶，被那个刚刚被激活的失败者身份所操控。他不再是那个运筹帷幄的企业家，他变成了一个被信念诅咒的囚徒，一步一步亲手将自己重新送回了地狱。后来，当他在我们的咨询室里痛苦地回忆这段经历时，我问了他一个问题，我说：李总，让我们慢下来，仔细想一想，在你抽完那根烟之后，是那根烟逼着你拿起电话的吗？是尼古丁命令你的手指去拨号的吗？是烟草的化学成分驾驶着你的车带你找毒贩的吗？当他听到这个问题时，他愣住了。他从来没有从这个角度思考过。他沉默了很久，然后抬起头，眼神里充满了震惊和一种前所未有的清醒。他说：不是，这太荒谬了，从头到尾做决定的都是我自己。我说：对，真正把你推向深渊的，从来不是那根无辜的香烟，而是你花了6万美金让别人植入你脑中的那个你会全面崩溃的信念。你不是成瘾的受害者，你是那个错误信念的受害者。你用自己的行动完美地验证了一个昂贵的谎言。那一刻，他恍然大悟。这个价值6万美金的教训，我想与你分享，因为我知道你们中的很多人也同样被类似的让我们感觉无能为力的观念所困住。你是否也曾被灌输过类似的让你感觉无能为力的观念？比如人到中年身不由己，或者江山易改本性难移。在评论区分享一下你的故事，让我们看看有多少人都活在相似的信念牢笼里。好，听到这里，你可能会觉得有点绝望。如果说最大的敌人就是我们自己的信念，那岂不是比对抗外部的触发点更难？别急，
这恰恰是这支影片最精彩，也是最能赋予你力量的部分。如果我告诉你，这个你一直以来视为最大敌人的触发机制，恰好可以反过来变成你最强大的超能力呢？这是一个彩蛋技巧，但它的威力超乎你的想象。我们前面说了，所谓的触发，本质上是一个信号和一个行为之间的连结。比如疲惫信号和抽烟行为被你的大脑绑定在了一起。我们的目标不是消灭信号，因为人不可能不感到疲惫，而是要切断这个旧的连结，建立一个新的健康的连结。与其躲避它，不如骇入它，利用它。让我给你讲一个我自己的故事。我是一个热爱健身的人，但在很多年前，我养成了一个很不好的习惯。我需要依赖一些含有大量咖啡因和刺激物的健身前补剂，才能触发我去运动的状态。我给自己建立了一个信念：不喝那个，我就没力气练不好。后来我意识到这对健康不好，决心戒掉它。但当我什么都不喝就去健身房时，我总是感觉缺少了点什么，那个要开始了的仪式感消失了，状态也确实不好。于是我没有去对抗那种需要一个信号的感觉，而是选择了替换它。我为自己设计了一个全新的健身前仪式：一杯健康的、能扩张血管、增加氧气供应的甜菜根汁，混合一点电解质粉。它也是红色的，喝下去也有一种独特的口感。一开始我只是把它当成一个健康的替代品，但奇妙的是，在坚持了几周之后，我的大脑建立了一个全新的连结。现在只要我端起那杯红色的液体，闻到甜菜根的味道，我的身体和精神就自动进入了准备战斗的模式。那种感觉和我当年依赖兴奋剂时一模一样，甚至更纯粹、更强大。你看，我没有消灭触发点，我只是更换了触发器。我把一个负面的、有害的仪式，用一个正面的、健康的仪式，完美的取代了。那个曾经的敌人，现在成了我最好的盟友。这个策略对于戒烟同样有效。我们有无数的客户都是事业有成的父亲，他们最常见的一个抽烟场景就是下班开车回到家楼下，在车里点燃一根烟。他们告诉我，文博老师，我需要那根烟，那是我从公司老板的角色切换回温柔父亲角色的开关。没有那个缓冲，我会把一天的压力和疲惫都带回家里。这听起来是不是特别熟悉，特别无奈？但根据我们今天的理论，他需要的真的是那根烟吗？不，他需要的只是一个切换角色的仪式而已。那个仪式才是他真正渴望的重启按钮。香烟只是他碰巧找到并且长期依赖的那个仪式的载体。所以，我们的解决方案不是让他用意志力去硬扛，不是让他停了车就立刻冲上楼，而是帮助他设计一个全新的、健康的回家仪式。比如，我会建议他在车里常备一副高品质的耳机，停好车，熄了火，但在解开安全带之前，你戴上耳机，播放一首专属于你的回家进曲。它可以是让你心潮澎湃的汉斯季默的电影配乐，也可以是让你瞬间宁静下来的一首温柔的民谣。在这短短的3分多钟里，你闭上眼睛，你不是员工，不是老板，你的世界里只有音乐。你在完成一次神圣的时空穿梭，从一个世界过渡到另一个世界。当音乐结束，你摘下耳机，推开车门的那一刻，你已经完成了角色的转换。你已经是那个准备好给孩子一个拥抱的温柔而强大的父亲了。或者一个更简单的5次深呼吸仪式，你把车停好，锁上车门，然后靠在车门上，闭上眼睛。第1次深吸，想象你吸入了白天所有工作的烦躁和疲惫，然后缓缓地、彻底地吐出，想象那些灰色的能量都离开了你的身体。第2次深吸，你吸入的是夜晚的宁静和清新的空气，吐出时，你感觉肩膀都放松了下来，如此重复5次。
当你再次睁开眼睛，你会惊讶地发现，你对那根烟的生理性渴望已经被一种发自内心的澄澈的平静所取代。你不再需要尼古丁来麻痹你的神经，因为你学会了用呼吸来掌控你的神经。这两个仪式，哪一个不比在狭小的车厢里吸入一口有害的烟雾更优雅、更强大、更具掌控感呢？所以不要再害怕你的触发点了，把它们找出来，列一个清单，然后问自己，这个旧的仪式，它真正想满足我的是哪个深层次的需求？是需要放松，需要切换角色，需要一个独处的空间，还是需要一个庆祝的信号？然后像一个高明的工程师一样，为这个需求设计一个全新的、更酷的、更健康的仪式去满足它。用一杯顶级的单品手冲咖啡去取代那杯速溶咖啡旁的香烟，用5分钟的冥想去取代那根用来集中注意力的香烟，用一段与孩子疯狂打闹的亲子实践去取代那根奖励自己的香烟。当你这么做的时候，你就从一个被动的躲避触发点的受害者，变成了一个主动的创造新仪式的设计师。你的人生才算真正回到了你自己的手中。今天我们从一个看似简单的戒烟滑梯开始，但实际上我们触及到了一个非常深刻的关于人类行为和自我改变的底层逻辑。真正困住你的，从来不是外界的某个人、某件事或者某个物质，真正困住你的是你内心那套关于它的价值的错误认知。你相信它能给你灵感，它就仿佛真的能给你灵感；你相信它能让你放松，它就真的成了你放松的唯一途径；你相信离开它你就活不下去，你就真的活在了离开它的恐惧里。而戒烟的过程不是一场关于意志力的残酷战争，而是一场关于智慧的精巧手术。你需要做的就是像一个侦探一样，找到那些隐藏在你潜意识里的错误信念，然后像一个学者一样去质疑它、解构它，最后像一个艺术家一样去创造新的、更美好的信念来取代它的位置。当你彻底明白抽烟不能给你带来任何真正的好处，它既不能缓解压力，只是暂时缓解了尼古丁的戒断症状，它也不能带来灵感，只是你的大脑把它和灵感错误地绑定在了一起。当你从心底里把对它的价值判断从是一种享受彻底改写为是一种束缚时，戒烟这个行为就会变得毫不费力，甚至顺理成章。掌握这套方法，你不仅能戒烟，你更能用它去审视你生活中的所有顽固的坏习惯。你会成为一个更好的丈夫，一个更专注的父亲，一个更成功的专业人士。你会发现，你比你想象中要强大得多。如果你想继续看到我拆解更多像这样的深层心理误区，成为一个真正能掌控自己人生的强者，记得点击订阅，打开小铃铛。也别忘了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身边那个正在苦苦挣扎的朋友，你的一次分享可能就是他挣脱枷锁的开始。而且你也知道，像这种不讨好演算法、只讲真话的内容，随时都可能因为某些原因消失。所以，我们下支影片见。